虽然现在我们在路边休息，但我的意识全然在他身后的妇女身上。他从先前就在门口打量着我们，手里提着水壶，默不作声，一直同我们保持着距离。期间，他趁我们说话的间隙，在门口举起手中的水壶，插了一句生涩的汉语。我俩交换着疑惑，他应该是在问我们要不要喝开水。不用，谢谢。下意识的拒绝。即使车上的保温杯早就空了，即使现在确实有点冷，我们继续着刚才聊天的话题，刻意无视他的存在，但他还是提着水壶立在原地，没有离开的意思。在我们准备走时，他又把水壶举起，开水。阿韵没有任何防备地说：“不行，来点吧。”我半开玩笑地说：“小心是酥油茶。”藏地飘满一层油花的酥油茶，确实很多内地人喝不惯，但我更担心这是个套路，就像公园里的猴哥热情与你打招呼，主动与你拍照，一声快门过后，大圣当年一路斩妖除魔，绝想不到太平盛世他的追随者竟是这些魑魅魍魉。可是当下，阿韵居然在装满水后全身而退，内心有些翻涌。他的水壶自始至终没有落过地。我开始打量着他的院落，最醒目的是这一排玻璃，像是藏餐馆的模样，没有任何汉文或是藏文的标识。我问他：“你这儿有没有甜茶？”我边问边向屋里走去。他犹豫了一下，我又重复了一遍问题：“甜茶有没有？”他艰难地在嘴里嚼出一句生硬的汉语，听不懂。直至最后，这是他唯一会说的5个汉字。屋里很是整洁，不像是藏餐馆，而作为牧民，一些在所难免的味道也并不存在。取而代之是干净的地面和连成一排的3张桌子。桌子这头摆放着转经筒，那头放着老式音响。在藏北荒漠的一户牧民家里，居然看不到尘土，可见屋主人对生活的认真。在屋廊尽头有一个玻璃间，里面摆放着饮料和方便面，只有这2类东西。在问泡面和饮料多少钱，费了不少功夫。这个饮料问明白了，他伸了4根手指。6块。可6块钱的方便面就麻烦了。4块。这个4块。这个4块。然后他又开始数无名指和小拇指的关节，来来回回好几次，终于确定一共是10块钱。6块。加在一起是10块。好。最后他就一直看着我喝饮料，看着阿韵吃泡面。我能感觉到他有很多问题想问我们，但他每次开口，我只能重复他能听得懂的那句听不懂。阳光透过玻璃与我们汇合，那个即使只有泡面和饮料的小屋，也有很多是已经过期的。已经过期3个月了。看着屋外317上少有路过的车辆，以及更少停留院落的车，想象着这个妇女每次笨拙地提着水壶去迎接路人，这是她牛羊之外仅有的生活来源，却只字不提买瓶饮料好不好。在现代文明中，她只能依附内心的信仰，把送开水这种行善布施去与生意划等号。待牛羊归圈，再拿起桌上的转经筒，在孤寂的旷野中，面向院前那条不知始终的公路低吟诵经。为了避免目光相交却无话可说的尴尬，我喝完饮料后就躲出屋外，看着石垒的羊圈和孤寂的道路，我试图理解他这种生活。得到的答案只有寂寞和顺从。如果心有欲念，你无法生存下去；如果心如死灰，你同样无法生存下去。临别一句扎西德勒，我与很多这条路上的我们继续着今天的旅行。他与这片土地上的他们，在这与世隔绝的地方，寂寞且顺从地与荒原为伍。在背离这户牧民的路上，我愈发觉得自己与他形成了刺眼的反差。在城市法则中浸泡良久，纯粹的恶不过是撕破脸皮，而对于这种纯粹的善却极其陌生。最后善成了刻意的伪善，恶成了被迫的选择。善恶交织没有边界，所有的行为都要有目的，所有的话前面都藏着企图。伤害与被伤害的同时，心中默默的惊世，物竞天择，适者生存。这个是怎么收费的？你认识藏文吗？我不认识。
谢谢，贴到这儿。4块。这个4块。啊，哦，这是真的，谢谢。谢谢。